各位朋友，现在呢，我们请来了我国著名的已故的武术大师大成拳的创始人王香斋老先生的关门弟子王选杰先生，在这里呢为大家就练习大成拳养生部分，那么进行一些指导和这个解答一些问题。王先生，这个在我们接触的很多的练习大成拳的这个朋友当中嘛，有很多人是为了使自己的身体更加健康而来从事这项功法的练习，而且这里当中有很多人是身体不太好，那么希望呢通过练习大成拳呢能够使自己的身体强壮起来，能够把疾病呢去掉。那么正因为这样呢，他们练习拳法的这个愿望就很迫切，可是又由于这些愿望呢和他们的一些这些具体情况呢，当然也包括一些身体健康的一些朋友了，那么他们就有一些各种各样的疑问和问题，那么想就这些问题呢希望请您进行指教。王先生，练气功主张一手丹田，练大成拳养生功不主张一手丹田，您说二者有什么区别吗？这个二者呢是很大区别的。这个王兄弟啊，老先生曾经说这么一句话，说什么呢？说福气是非，沉气亦属不是。意思是什么呢？练功夫福气是错误的，沉气也是错误的，并且呢不主张于执着，是吧？戒执着，就是手丹田本身就是一种执着的一种状态，所以呢这大成拳本身来说不应当一手丹田。再者说你一手丹田呢就是在一个区域，精神力量不管什么都在一个区域，从大成拳的角度来说能当养浩然之气。什么叫浩然之气呢？就是以正义作为前提，你的所谓的正气的充满全身，甚至于在这个冲塞宇宙，这样来说叫浩然之气。不是把这种气固定到某一个穴位上，如果固定到某一个穴位上，从这个大成拳这角度来说是没有的，从道家这种修身的角度来说也是小乘的。他这浩然之气讲的比较广义的这个概念，对，说的比较大，是吧？是一种正气，一种心精神上的一种，他精神绝对放大，还是绝对放大。实际上张三丰啊是属于道教中人，他曾经说过执着己身呢无可得，离开己身是一无是处，他也不主张一手丹田。王先生，您说作为病人在练习养生桩时应该注意哪些问题呢？作为病人呢练习养生桩啊，第一个要感到舒适得力，只要你舒适对于身体就有好处啊。所以呢以舒适为主，因为你舒适了必然也就得力了啊。但是呢单纯站桩如果不注意其他方面的一些问题，那么站桩效果呢就要受影响。譬如是吧，必须找一个空气新鲜的地方，阳光呢合适的地方，啊，也就是吧，总而言之就适合你练功的一些场所，这样来说呢这个对你那练功的作用啊是有好处的。再有呢不宜过于劳累，应当呀练功是留有余性，可以留有余力，这样的练功方法呢才能说恰到好处。除此以外呢就饮食起居是吧，各方面皆应注意。比如酒走伤筋，酒力伤骨，酒卧伤气，是吧？酒势伤神，啊，冬不宜极温，夏不宜极凉，五味呢，这个入口呢都不宜偏多。总而言之吧，叫一切生活要适当，对身体就有一定的有节制，哎，有好处。这个但是呢，任何的锻炼，我认为毕竟还是个消耗，所以最主要的不要作为力所不能及的这种锻炼。也就是说譬如吧，我能站一小时这样说，
那我就站一小时，绝不勉强的站那一个半小时。这样的一小时呢，是收益，那半小时实质上是消耗。我们接触的很多练习大成拳的朋友，那么听到很多朋友都是讲呢，这个大成拳呢，他们练完以后呢，这个养生啊，养生功法，大成拳的养生功法，经过他们的这个一个阶段的这个练习嘛，都对身体呢有很大的好处，而且呢，有很多的朋友呢病好了，啊，这个我们看的也是事实，而且例证很多，可是又有一种说法。这种说法呢，就是说呢，叫做久力伤骨，就是说既然有这种久力伤骨的这种说法，那么也就是说是对身体有害了，那么为什么还要练站桩功？这个久力伤骨啊，与大成拳站桩啊是根本的两回事。两回事。哎，久力伤骨呢，原这个词呢出于抱朴子。哦，抱朴子说的，抱朴子书里头说的，实际上就是葛洪所写的这本书，是晋朝的一个所谓神仙家或者是道教中人物他写的。九力山谷呢，但是并不指着站桩而言，哦，不是针对站桩来讲，因为站桩啊本身呢要有一定的意念活动，并且有一定，它是因人而异，因病而异，因所需要需求的。这个东西，是想掌握什么，而定名各种的装法类型，所以呢，不是单纯的来傻站，是吧？这样呢，如果傻站的话，不但伤骨，而且哪儿都伤，我认为连精神上都伤，是吧？这个所以说呀，尽管是这样，但是呢，我刚才没说嘛，做任何的锻炼。都要适当为止，既不要不够，也不要过力。嗯，